这次讲孟子。孟子本名叫孟轲，公元前372年出生，公元前289年去世，是战国时期儒家的代表人物。孟子跟孔子的人生经历有点类似，也是周游列国，推行他那个仁政的治国方案，四处碰壁，然后晚年回家教书。孟子哲学要点，在存在论方面讲一个作为人类道德来源的天，在心灵哲学这儿讲了一个人性本善。功夫论这儿有一个求其放心，一个存心养性。政治哲学主要是仁政，其中天和功夫论都可以归到人性本善这个话题下边。天是人性本善的根源，做功夫是人性本善的实现，这俩都是人性本善的内容。这样孟子哲学主要就是两块，性善论和仁政。在孟子以前，思想界的主要话题是治国理论，还有一些天道的理论。到了孟子的时代哲学的问题领域扩充到心理学方面，大家开始讨论人的问题了。关于人，大家最感兴趣的就是人性是善还是恶的问题。什么是人性？人性就是人的本性啊。什么是人的本性呢？不同的人对这个问题有不同的看法。咱们介绍孟子的性善之前，先介绍一下孟子同时期的另外一位思想家告子对人性的观点。告子因为和孟子有过几次关于人性问题的辩论，被记载在《孟子》一书当中，所以我们今天知道有这么一个人。告子认为人的本性就是人与生俱来的生理本能，就像吃东西、男女关系等这些本能，所以他说生之谓性，食色性也。生来就有的那个东西就是人性，比如食和色，这就是人的本性。告子认为本性就像一种原材料，无所谓好坏善恶，人是善是恶完全是后天人为加工的结果。性由其流也，义由卑圈也。本性就要像是柳树的枝条，仁义就要像是用柳条制成的杯圈。杯圈是一种盛食物用的器具，本性就像柳树的枝条一样，仅仅是一种原材料，它本身无所谓善恶。性由湍水也，决诸东方则东流，决诸西方则西流。本性又好像急流的水，从东边打开缺口它就往东流，从西边打开缺口它就往西流。本性没有天生的善或不善，也就像流水本来没有东西之分一样，其所以有善不善的分别，全在于后天的引导。告子总结说，性无善无不善也。孟子不同意告子的理论，孟子认为食色不是人性，人的品德才是人性。孟子认为不能把人性理解为与生俱来的生下来就有的东西，这不是人性。人性应该是人的特性，人凭借什么能够区别于其他动物，人类所特有的东西，这个才是人性。孟子说，如果与生俱来的就叫人性，那么犬之性由牛之性，牛之性由人之性也。狗的本性和牛的本性是一样的，牛的本性和人的本性是一样的。狗、牛、人天生的都会吃东西，都会繁殖交配，那人性跟狗性有什么区别呢？告子将自然之性看作人之本性，就会导致人性等同于犬牛之性，人与禽兽并无二致。孟子说，人之所以异于禽兽者几希，庶民去之，君子存之。人区别于禽兽的地方只有很少一点点，一般的人丢弃了它，君子保存了它。这很少的一点点就是道德仁义，这不仅是人之异于禽兽的所在，更是人之为人的根本。孟子曰，口之于味也，目之于色也，耳之于声也，鼻之于嗅也，四肢之于安逸也，性也。有命焉，君子不为性也。孟子说，口舌品尝味道，眼睛看到颜色，耳朵听到声音，鼻子有嗅觉，手脚四肢能感觉到安逸与否。虽然这些都是人的本性，但这些也都是命，是天生的本能。君子只称他们为本能，不称他们为本性。人之于父子也，义之于君臣也，礼之于宾主也，智之于贤者也。圣人之于天道也，命也。有性焉，君子不为命也。
父子之间的仁爱，君臣的忠义，宾客和主人之间的礼仪，贤能人的智慧，圣人对于天道的体悟，这些虽然可以算作命，是天生的本能，但这也是人的本性。君子只称他们为本性，不称他们为本能。眼耳鼻舌身之于色声香味触，这是人的自然本能。本能是人所不能自主决定的。孟子将这些不能自主决定的东西都归于命，而不是性。仁义礼智是人所固有的、自作主宰的道德本性。孟子说，这才是人性。在确定了什么是人性之后，孟子就要论证人性是善的。他论证的思路是记心言性，就是通过讲每个人都有善心来说明每个人的本性都是善的。孟子管每个人都具有的善心叫做四端之心。什么是四端之心呢？恻隐之心人皆有之，羞恶之心人皆有之，恭敬之心人皆有之，是非之心人皆有之。四心就是恻隐之心、羞恶之心、恭敬之心、是非之心。这四心是每个人都有的。依次说一下这四心。恻隐之心，今人乍见孺子将入于井，皆有触涕恻隐之心。猛然间见到小孩子就要掉到井里了，任何人都会有一种惊骇恐惧、悲悯不忍之情，这就是恻隐之心。非所以内教育孺子之父母也，非所以要育于乡党朋友也，非恶其生而然也。这种同情心的产生，不是因为想和孩子的父母拉关系，不是要在乡邻朋友中博取声誉，更不是因为讨厌孩子的哭叫声。恻隐之心是一种自发的、不带任何功利目的的纯粹的道德情感。恻隐之心的当体呈现似乎是无来由的，它突发于一切自我思想意识之前。当我们还没来得及对外物做出判断思考、利于计较时，恻隐之心就已自然发生。此时的心是不带功利欲望的本心的自然呈露，这就是恻隐之心。羞恶之心，解释一下羞和恶这两个字。羞是因为自己的不善而在心中自发产生的内疚、惭愧、羞耻、后悔等道德情感。恶是因为看到别人的不善而在心中自发产生的对别人的不满、厌恶、义愤等道德情感。关于羞恶之心，孟子举了个例子：盖上世常有不葬其亲者，其亲死，则举而委之于壑。上古的时候，曾经有不安葬自己亲人的人，他的亲人死了，他就把尸体扛起来丢到山沟里。他日过之，狐狸食之，鹰锐鼓作之，其嗓有此，逆而不食。他后来路过那里，看见狐狸在撕咬尸体，苍蝇蚊子也俱来叮咬，该人马上羞愧地流出汗来，眼睛都不敢去看亲人的尸体。夫此也非为仁慈，忠心达于面目，盖规反雷丝而掩之。汗水流满额头，并非为了做给别人看，而是由自己真诚的惭愧懊悔引起。于是这人就返回去拿挖土的器具来掩埋尸体。这种羞恶之心在该产生时自然而然的就会产生，是人与生俱来的能力。恭敬之心也叫辞让之心，是一种谦让、尊敬别人、善待别人的道德情感。枕胸之臂而夺之时，则得时；不枕则不得时，则将枕之乎？扭住兄长的胳膊而夺取他的饮食，就能够得到饮食；不扭住兄长的胳膊，就不能够得到饮食。那么你扭吗？于东家强而搂其处子，则得其；不搂则不得其，则将搂之乎？翻过东边邻居的墙去搂抱他家的姑娘，就可以得到妻子；不搂抱就得不到妻子。那你会去搂抱吗？枕胸之臂而得时，跟这个于东墙而搂处子是对别人的大不敬。我们很自然的能够认识到这样做是不对的。恭敬的道德情感要求我们善待别人，这种情感是人生来就有的本能。然后是是非之心，是知善知恶的判断能力。扫逆不圆是豺狼也，男女授受不亲离也，扫逆圆之以手者权也。
比如你的嫂子淹入水中，你不伸手去救的话，就是豺狼。虽然男女授受不亲，这是礼的规定，但嫂子淹入水中，正常的人一定会伸手去救的，这是权宜变通之计。就在危险发生的一瞬间，你是守礼呢，还是救人呢？你在一瞬间本能的就会做出是非判断，这是人固有的良知良能。四端之心就说这么多，先休息一下。